当下最火网剧，热巴1001夜排倒数第一，收视率恐惧第四部。1001夜即令热巴与邓伦配合主演的多立偶像剧，剧中邓伦扮演的白海与热巴扮演的007算是一对有苦有甜的情侣角色，而剧中的白海是一位花艺大师。还有一位必须要说的人物，就是不惜爱好007的痴心汉莫南。陈艺龙扮演的莫南是一位本身爱好的人不爱好本身的角色。告别片荒远离烂片，喜欢的电影的朋友可以关注下公众号好片圈。而如今这部巨大终局，虽然末了狗血的剧情让大师很气愤，不爱终局仍是好的。白海出车祸之后，心妍与陈默掌控公司，而莫南也教书去了，算是各有各的归属。而末了007也再次碰着白海，虽然已经大终局，国外网播仍旧非常的火爆，其本周已经有了跨越5亿次的网播量，位居第四。第三部《甜美暴击》，这部由鹿晗、关晓彤情侣档上演的青春偶像剧，剧中上演男版的《一起来看流星雨》，关晓彤扮演女版的霸道总裁，而鹿晗扮演一位通俗阳光仁慈的大一重生明天。而明天也成为该大学史上招收的第一位男门生，使得明天成为整个红社的焦点。而关晓彤扮演的方宇与明天相遇之后，并没有给对方留下什么好的印象，又是一波两位主角打打闹闹仇视对方的戏码。而之后不消说都是化敌对为爱情。而这部剧一上线就非常的猛，担当1001夜的收视，首播收视就直接空降当日冠军，如今招从网播来看也是很火的，其周播量已经来到了5.1亿，排名第三。第二部《扶摇》，这部仙侠剧是由杨幂、高磊光、阮经天等人主演，剧中杨幂是主一位多难多难却主角光环高高挂的人。自从为了救同门历险五洲大陆，碰着太子长孙无忌阮经天扮演，而两人联袂一起匹敌不公允的命运。而如今高磊光扮演的战北野的出现，也是为这部剧添加了更多的人气。而战北野也大张旗鼓，与之前有很大的变化。亚兰珠由于救治战北野而双眼失明，扶摇与长孙无忌也在天门虚之中幸存下来。扶摇上线之后广受抄袭的争议，不管是剧情仍是海报，而这部剧也广受抠图的争议，并且其收视开播之后不暴富，国外网播非常火爆。即使如今走下神坛被反超，其本周周播量今朝已经跨越6.1亿，排名二。第一部《猎毒人》，这部由于何伟、徐峥、吴秀波、侯勇等人出演的缉毒题材的剧，声势非常的强大。剧中于何伟扮演男主吕云恒，而吴秀波扮演吕云恒的哥哥，而其由于隐蔽在金三角地区被毒枭创造牺牲，而牵扯到本身的孩子。吕云恒为了给哥哥父子报仇，居然前往金三角地区与毒枭斗智斗勇，而吕云鹏也是身在危险之中，差点脱落，还好正要告密的人被杀死，而吕云鹏是以险象还生。剧中几位大叔级别的演员演技非常的不错，支持起这整部剧。其实女主被大师集体吐槽，书圈101如今也是大火，网播日常破3亿，收视日常双台合计破亿，网播收视很恐惧，网播如今更是直接跨越流量演员杨幂的扶摇，一举登顶。本周在往期短短的时辰网播量已经到达了8.8亿次。